在自然界中，许多动物都有着自己独特的生存策略。有的动物擅长逃跑，有的动物擅长使毒，有的动物擅长伪装，而有一些神奇的生物，它们则是擅长爆炸，比如德国的爆炸蟾蜍，比如自爆后还能死而复生的海参，还有最为神奇壮观的现象——惊爆。据说，近日在西双版纳的热带雨林中，有人发现了一种会自爆的新型蚂蚁。它们不仅神出鬼没，而且还可以喷射有毒的化学物质，用以攻击敌人。究竟这种爆炸蚁是何模样？它又为何能爆炸？是外来入侵物种，还是基因突变的产物？本次童趣大冒险，深入热带雨林，多地勘察，为你揭开这种新型爆炸蚁的真面目。这里面是它们的幼虫。哇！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一个巨型的蚁巢，哎，这个洞感觉可以住人了。现在这种蚂蚁它是吃肉的。这一次呢，我们来找的是这个爆炸蚁，会爆炸的蚂蚁，跟我们平时见到的这个蚂蚁有什么样的区别？应该会大一点，颜色也不同，也跑得很快。都有可能，因为这个爆炸蚁说不定是一个非常凶狠的生物，或者是说它身上带有剧毒，那光靠我们自己徒手去肯定是非常危险的。那我们就赶紧让51 Talk 的大明星 Max 出来帮助我们一下，好不好？Max， 快出来啊 ！Max， 太棒了！需要你的时候你就来了。给我们带来了什么？哇，是我们51 Talk 在线青少儿语的书包。谢谢 Max 给我们带来了这个 iPad， 它就会作为我们的冒险锦囊啦。如果我们在冒险的途中遇到什么样的问题，我们都可以请教外教老师，好不好？好。因为啊，我们发现这个爆炸蚁呢是在原始森林当中，所以我们现在就进入原始森林去找一找。让我们一起喊出口号吧，跟着51 Talk 学好英语，探索奇妙新世界，出发！你们快过来！哇！你们看这个是什么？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一个巨型的蚁巢，哎，我之前在冒险的途中就发现过特别巨型的蚁巢，就跟这个差不多，但是这个感觉看起来还要比我之前看到的蚁巢还要更大。哇！好大！哇，它那个钳子，哇，好厉害！而且它行动力也很敏捷耶。哇！看到没有？它的这个脚也好长哦。我感觉它这个蚁巢里面肯定还有很多这样的蚂蚁。我觉得我们这个铲子吧，实在是太小了。因为我们看一下这个蚁巢，它的外面的质地啊，它是非常的坚硬的，都是像这种土的，所以我们要靠这个小的铲子铲它的话，其实是没有什么用。所以我觉得我们要用一些比较大型一点的铲子或者是锄头才可以。这样吧，我去前面那个村子里去找找人，看看有没有人可以借我们一些铲子、锄头什么的。如果能够帮助我们一起来挖这个蚁巢的话，那就更好了，好不好？好。你们就守在这边等我一下。好。行，那这个东西就先交给你们了啊，你们就要在这边等我一下，千万不要自己去除它啊。就在大鱼哥哥去找村民借工具的时候，彤彤在蚁巢上发现了一个小洞。为了看看里面是不是我们要找的爆炸蚁，晨晨全然不顾大鱼哥哥临走前的交代，开始尝试挖蚁巢。别闹了，这个蚁都出来一只了，别再挖了，别再挖了，别挖了，我们去观察一下旁边还有什么吧。不要去攻击它，可能不知道这是
是不是爆炸蚂蚁？要是它们全出来爆了，可能不知道它会不会有毒。对呀，我们就得把蚂蚁弄出来，然后把它装到这个罐子里。感觉把这一块挖了，蚂蚁就出来了，感觉。我能爬上去吧？蛇！蛇！有蛇！这真是假呀？那只蛇啊，好大呀！哦，动了！哦，动了！口语好，学习棒，不要 talk 童趣大冒险，稍后继续。口语好，学习棒，不要 talk 童趣大冒险，正在播出。感觉把这一块挖了，蚂蚁就出来了，感觉。我能爬上去吧？蛇！有蛇！这真是假呀？那只蛇啊，好大呀！哦，动了！哦，动了！你们在干嘛？有蛇！有蛇？哪里啊？那儿，突然一个蛇过来了。你过来，过来，过来！我看到尾巴了，确实是一条蛇，好大！哇，好粗啊！这个蛇，好像是一条眼镜王蛇。你们刚才有没有挖到什么巢穴什么的？没挖。有看到一个这么大的洞。这么大个洞？嗯。那个洞有可能就是蛇洞啊！你在哪儿发现的那个洞？那边。就在这里。我挖了好几洞了。你看。刚才我走的时候不是说让你们不要动吗？站在这边等我回来。为啥要挖呢？你看，我刚才就是说让你们站在这别动吧。啊，我跟他解释了半天，他都不听。是不是？没组织、没纪律、没规则，那万一你那个蛇是在里面，你们挖出来之后，它不就直接咬上你了吗？对吧？幸好那个蛇还在外面，要是在里面的话，那你怎么办？你说多悬！我前面叫他别挖，别挖，然后他就一直说挖。不要擅自行动，好不好？好。哎，那大哥，我想问一下你啊，这个是蚁巢吧？对，这个是蚁巢。啊？为啥这里边有蛇呀？因为蛇要冬眠什么的，就会进这种蚁巢。蚁巢旁边不是会有那个蚁洞吗？形成了天然的洞穴，所以里面很暖和，蛇就会在里面冬眠。这个蚁巢啊，看起来就是一个很特别的蚂蚁筑成的，所以跟我们要找这个爆炸蚁，我估计是有联系。那就这样吧，我们分工合作一下。我们3个呢就负责挖这个巢穴，然后大哥就帮我们控制住刚才那条蛇，好吧？我们就这样合作来完成。哇，这个蛇立起来了！哎呦，小心一点，它力气太大了，按不住啊。这个蛇很长哎，而且你看它立起来之后，它的头会变得很大，它感觉随时都要攻击人的样子。这是什么眼镜蛇啊？眼镜王蛇，哎呦，眼镜王蛇很难制服它哎，而且这种野生的，它的这个性情会更加凶暴一点。好，压住了，压住。哦呦，还是压不到，力气太大了。压它的身体呢？哇，这蛇太不好控制哈。那这样，大哥，你要不然就是去吸引他的注意吧，你在那边吸引他的注意，然后我在这边挖，我们就是尽量配合好一点。如果他要过来的话，你就呼叫我一下。行，那你尽快挖哟。好的，我过去那边。你在那边吸引一下他。好。好，那我们开始挖了。好了，他往那边去了。往哪边去了？没有，没去那边，还在这边，我看着他。哇，立起来了！喂，你们赶紧挖，我兜着它。快点！我们要趁这个蛇还没有动的时候，一定要挖出来。有洞了！哎，看到没有？
快快快！没有哎，都挖这么深了，怎么还没有这个蚂蚁？会不会蚂蚁已经搬走了呀？有可能这个蛇把蚂蚁的地方给占了，或者蛇把它们给吃了？大哥，我们都挖这么深了，我洞都挖出来了，怎么还没有蚂蚁啊？会不会是蛇把这个蚂蚁给吃了呀？蛇不会吃蚂蚁的。那怎么挖这么深都没见不到蚂蚁呢？我看一下是不是没挖的不够深。你看看洞都给挖出来了，挖的不够深，还不够深啊？不够深。那你来挖，我去看蛇。蛇在上面。蛇哪呢？哎，蛇在哪呢？躲在那儿了。哇！立起来了。它朝着你过来了。它过来了。别过来！啊！你干啥？这人怎么？过去过去。挖的已经蛮深的了，是不是啊？对，有发现吗？没有发现，就蚂蚁搬家喽。是不是这个地方已经是空巢了？挖了半天也不见蚂蚁的踪迹，一旁的眼镜蛇不管怎么驱赶，也不愿离开自己的巢穴。为了安全起见，村民大哥提议我们去山上的昆虫基地看看，找找那里的专家，说不定能打听到有关爆炸蚁的线索。没想到啊，我们居然真的在林子当中发现了毒蛇！哇，这下真的是给我们增加了难度哎！我们要去找这个爆炸蚁，不知道还会不会遇到别的什么有毒的生物。我突然想到了啊，我们不是有 Max 送的冒险锦囊吗？如果我们能够接受51 Talk 的英语挑战的话，就能够得到 Max 送的药包了，是不是啊？是。赶紧拿出来。 Hey teacher, we want to unlock the clue. No problem. Now look at me. What word is combined with hard and working? Hard working. You're right. 行，那我们就赶紧召唤 Max 吧。Max， Max，你来了！哇，你看 Max 给我们送上了药包，不愧是陈胜啊，这么容易就解锁了冒险锦囊。那当然啦，我平时经常跟51 Talk 上的外国老师学习呢。这么优秀，行，既然有了这个医药包，我们就赶紧去冒险吧。走，走。应该就在前面了。哇，好多木箱子！木箱子。这应该就是之前大哥跟我们说的昆虫基地了。这些箱子里面会有昆虫吗？什么呀？来看一下这个。诶，里边是蚂蚁。蚂蚁吗？啥呀？一堆蚂蚁。好多蚂蚁啊！哇，这个会不会是我们要找的爆炸蚁啊？有可能。我感觉它这个蚂蚁的屁股比较大哎，会不会爆炸的来源就在这儿？我们来看一下会不会爆炸。啊，会有。会爆炸吗？不会爆炸。哇，它出来了！出来了蚂蚁！赶紧把它关上，快点儿！那这是什么？天哪，来了！完蛋！别动！赶紧把这个盖子拿回去。有没有人啊？你们把这个盖子打开了，快盖起来，快！哇，来了！快盖起来！哇，好可怕！这个是雄蜂，会叮人的。刚才有没有叮到你们？没有。好险啊！刚才没有，幸好躲得快。那刚才这个蜜蜂是叫什么啊？它叫雄蜂。雄蜂？对，雄蜂，熊猫的熊。可以再看一下吗？可以的，因为刚才实在是太慌乱了。我帮你抓一只出来吧。好。
好特别哦，它身上的这个花纹，它有点像熊猫一样，它是毛茸茸的。对，毛茸茸的，然后它有斑纹，一条白的，一条黑，一条黄。这个叫欧洲地熊蜂，是国外的。这个蜂感觉看起来还挺可爱的啊，但是蛰人特别痛的。那它的刺在哪里啊？刺就在尾部，对，在尾部。它这个是有毒的，而且比蜜蜂的毒性要大，肿的话会肿好大一个包。因为我们刚才过来的时候也是翻了你之前的这2个箱子，就是不好意思啊，就是我们太好奇了，我们发现就有一个箱子里面全是蚂蚁。对，这个蚂蚁是什么蚂蚁啊？它会不会有这种爆炸的技能？这个是别的蚂蚁进去了无刺蜂的箱子里，这种叫尼科巴弓背蚁。这种蚂蚁它不会爆炸，但是它会喷乙酸，腐蚀你的伤口，就会特别的痛。它这个肚子里面装的就是大大的，它里面就是存了好多乙酸。对了，老师啊，就是我们这一次来到你们这个昆虫基地呢，就是想来找一种叫做爆炸蚁的这个生物。爆炸蚁有看到过、了解到？在蚂蚁里面也有一些会自爆的，但是那都是一些国外的蚂蚁。在国内的话，版纳这边我知道的只有一种，就是白蚁。白蚁它叫黄球白蚁的。没想到我们要找的爆炸蚁竟是一种白蚁。据老师说，这种叫黄球白蚁的生物在林中虽然很是少见，不过它们的群落会建立一个巨型的土堆蚁巢，外观上还是比较有特点的。大鱼哥哥决定邀请有经验的潘老师带着我们去雨林的深处寻找爆炸蚁巢。现在呢，我们已经在林子的入口处了，一会儿我们就要进林子去寻找这个爆炸蚁。对，我们现在开始就是从这里进去，等一下，好吧，我们出发，我走在前面吧。这个原始森林，这里小心大鱼哥哥，真的不是一般人能走。这里小心啊！小心！我要小心！这下坡的小心小心！啊，好难走。哇！看好了。哇，看这里，看这里，看，这是什么？看这个形状，之前就是树枝，然后被白蚁包上了土，然后里面就被白蚁啃空了。哎，白蚁应该都吃完木头跑了已经。哎，有没有听到什么动静？应该是谁在挖东西，我们往前走。往前看一看，前面看一下。哎，好像前面有个人。大哥，这是在挖什么呀？挖土酸蜂。土酸蜂。但酸蜂是在土里吗？对，这种就是白蚁堆。我们现在站的就是在这个白蚁堆上面。好啊！这里会有可能底下就会有好多白蚁。白蚁跟这个酸蜂是结合在一起的呀？对，白蚁它挖出来土，然后形成了这个大土堆。有一种酸蜂，它挖土的能力不强，它不会挖土，然后它又喜欢住在土里面，因为土里面的话，它是一年四季都温度比较恒定，所以它就占用了白蚁的巢。所以我们看一下到底这个白蚁是长什么样子的。行，我们下来，小心点。大哥，我们看一下这个洞，哇，好大一个洞。这个洞大概要挖多久啊？你挖这么大的洞？2个小时吧。1-2个小时啊？2个小时。哇，这也是厉害。哇，这个洞感觉可以住人了。现在你看在里面躺着多舒服。哦，这里就是白蚁的巢，看到没？哇，上面这个小白点就是他们种出来的蘑菇啊。这些你看一碰就碎的，这就是他们用那些木头做的菌谱，他们在这个木头做的菌谱上面长蘑菇，上面就是小白点。小的蘑菇。因为我们人吃的蘑菇大，它们体型比较小，所以它们吃的蘑菇就比较小。哇，看挖到了酸蜂。哇，大哥！哇，为什么这上面会有小点呢？这个就是它们的幼虫。好像花椒啊，这个。这里面是它们的幼虫，它里面每一个里面就是它们的幼虫。这个也是它们巢的一部分，还有一些地方是蜜。好酸。啊，好酸呀！山楂或者是醋的味道。对，它的食物，它蜂蜜混合了花粉给幼虫吃的食物是经过发酵的，就像牛奶经过发酵变成了酸奶，它会有酸的味道。
就是它的每一个小囊当中啊，都是有蜂蜜存在的。它那个是蜂蜜和花粉混合的，就是给它幼虫吃的。这个就是它的蛹啊。它幼虫是这样的，它是有胶，然后长大了以后它吐丝结茧，这个黄色的就是它结的茧，然后再出来了以后就是成年的蜜蜂了。那你看，它既然跟这个白蚁啊，就是基本上是居住在一起的，那这些白蚁闻到它身上有这种酸甜味道的东西，它不会吃吗？他们会用这个壳给它把白蚁那些空间隔绝起来，白蚁的巢就是进不去。这个壳也有防水的效果，就是下雨啊，这种土里面水分太多，也能挡住水分进它们的巢。哇，这个是蜂蜜，大哥，我们可以吃一点吗？哇，这里好大一块蜜！哇，这快半米长了哦！居然在土里有这么大一块！哇，这一块蜜好大！我去，蜜啊！我来试一下呢，因为我有手套，会不会好一点？这样看到吗？哇，我就说我的手可以吧？拿出来了！哦，一大块。这只是一小块，这就是花粉。它这里面是花粉，它们存的花粉。哦，这黄色的是花粉啊。对。上面还有酸蜂。对。然后这个环节就是储藏蜂蜜的吧？快，嘴巴！妹妹，这个花粉也可以吃的，多吃点儿。这个花粉是苦的啊！来，再吃点甜的，综合一下。真的好酸呢，好酸。它们有些花粉是酸的，有些是甜的，有些就是苦的，特别苦，而且酸的话也会特别酸。哎呀妈！这个特别苦。好苦，中药。可能是酸蜂的气味吸引了巢穴里面的白蚁，有好几只白蚁跑了出来。潘老师赶紧用试管收集，给我们仔细查看。哇，有冰蚁，它有个大夹子，牙齿比较利。白蚁它同一个巢里面有一些冰蚁，有的是大工蚁，有小工蚁，它的工蚁体型都不一样，有些弱虫还没长大呢。所以这个白蚁它不是我们要找的爆炸蚁啊。这种的话不会爆炸，它只是会种蘑菇。这种白蚁的话，它是土壤大白蚁，它就是会形成一个大土堆。我们可以去继续找一下。行，那我们就继续往前走吧。收集起来，等一下跟那种对比一下。拿着，走。谢谢啊，大哥。好，谢谢。打扰了，大哥，你继续挖吧。好，我们看这个下面有没有什么？哇，有吗？哇，蚂蚁，好多蚂蚁。蚂蚁啊！这蚂蚁好大哦。这是什么蚂蚁啊？是，你看是平头弓背蚁，看它们的幼虫。有宝宝吗？对，这里就是它们的幼虫。哇，这么多蛋啊！对呀。多蛋。这边说的蚂蚁蛋就是它们的幼虫。我看看，好像米哦。对，就像一粒粒米一样。哇，小米粒。小米粒。我还第一次就是见到这个蚂蚁蛋啊。对，平时你见到的话都是出来工作的蚂蚁，它的幼虫跟卵都在土底下，它一般都不出来的。平时你也不知道蚂蚁小的时候是没有腿的，对，它是长大了也才有腿。那像这样的这个弓背蚁的话，会不会是爆炸蚁呢？哦，这个它一般只会喷蚁酸，没见它们有爆炸的那种现象。我们现在把这个给它盖起来，重新让它们继续在这里生活。我们再继续往那边找。好，再去找找别的。好。我们都走了那么久了，也找了那么久了，怎么什么发现都没有啊？你看四面八方连一个蚁堆都没有。这天也快黑了。可能是我们在这边找的位置不是太适合他们的生活。我这边知道有一个地方，但是离这边有一点距离，就是在基诺山那里。基诺族会认白蚁堆当舅舅，所以那边他们会很注意的保护白蚁堆，那边的白蚁堆就更多。你们可以去那边看一下，然后我也在这周围也找找看，
如果有的话，我也通知你们。我觉得我们可以去这个基诺族看看呀，是吧？是。我觉得这个听起来很有意思，当舅舅。当舅舅。我们也可以去了解，然后顺便还可以找一下这个爆炸蚁。对。我觉得是可以的。那我们就分头行动了。可以。有什么情况我们就联系，好吧？好，走。那再见。哎，姐姐啊，我想问一下，这个基诺族的族长在哪里啊？那边走过去就可以了。那边，可能有点远啊，你能带我们去吗？我现在没有时间，正发愁呢。姐姐啊，我好像看到你在看英文题啊。我儿子在上 AI 英语课，有道题不太明白，我英语也不太好，没办法教，正发愁着呢。刚好啊，我们这有一个这个小朋友是在51 Talk 学英语的，看一看他能不能帮助你。啊，那你们的英语是在哪里上的课？51 Talk 上的外国老师教的。外国老师？是的呀，51 Talk 在线青少儿英语呢，上面都是非常多的外国老师，他们在线上1对1的教英语。AI 课也是提前录制好的，孩子有什么不懂的问题呢，还需要自己学习。所以呢，这个也跟自学没什么区别，因为孩子还小嘛，所以如果有老师带着的话就更好了。有道理啊，孩子学习是不能耽误的。我用51 Talk 试试。是的，现在下载51 Talk 上面有非常多的外国老师，你可以用 iPad 或者电脑都可以上课，约课也是非常方便的。现在下载还能够免费获得1节外教课。哇，这样啊？那我今天就约1节课。好嘞。大家小心一点。接下来呢，我们到这边来找一下我们寨子里的长老阿夫。听老夫。哇，你好，你好。那有木呀，就是你们也好的意思。基诺语里边你好是纳木。那么之前我们听说这个基诺族要以白羽堆为舅舅，为什么有这样一个说法呢？听不懂对不对？这个的话是跟我们的基诺族的创世传说有一个关系，因为在我们的传说里面呢，我们有一个自己的创世女神叫阿莫妖北。那第2次创世的时候呢，她重新做山川河流的时候，留下了那个白马蚁堆，然后她是被她有专门指定过的，有灵性的。所以我们的话，在没有我的妈妈，没有哥哥弟弟，那我就没有舅舅了。我要是没有舅舅了，我就可以继续找这个白马蚁堆。我们可以动那个白马蚁吗？我们这边的话，并不是所有的白马蚁堆呢，都会有人去认他当舅舅。我们有一些白马蚁堆呢，是还比较小的，还没有小孩子去认他当舅舅的，也有一些。那如果你们想要找到这个白马蚁堆的话呢，我们要得经过我们长老的考验。你看，我们就是重重关卡，就为了找爆炸蚂蚁，太不容易了，是不是啊？但是都到这一步了，我觉得我们还是要应战才可以，好不好？可以。那我说吧，什么考验？来，跟着你走啊！跟着我走。哇！这个是基诺族男孩子表示勇敢的一个方式。我们这边考验的不光是爬刀子，还得会玩火。我觉得我们的考验应该就是他们手上的这个火把了。哇！这个是用舌头舔那个火把。舌头舔火。下一个是。这大哥更猛哎！这什么？这是火。哇！接下来是要干嘛呀？已经感觉到温度了。天哪！想好了，想好了要挑哪个吗？你说刚才这四个这个技能让我们选一个，我选择放弃。
因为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啊，我们千万不要玩火，特别是在就是没有家长监督的情况下去玩一些尖锐的物品或者是这样的火源，对不对？特别容易受伤，然后也不安全，好不好？所以我们决定离开。大哥，我们还能不能走出迷雾森林啊？咦，我好像踩到什么东西了。是锦囊，里面肯定有线索。全是英文，看不懂。When the clouds head east, the rain turns into wind。这是一句关于天气的谚语，它的中文意思是云向东，由雨变成风。八哥，天天，你们看，天上的云真的在东边。锦囊是在暗示我们要往东走。没想到你竟然能读懂锦囊里的英语，你平时是怎么学英语的？我在这里学的。你们可以像我一样下载一个5幺 Talk APP， 上面的真人外国老师1节课只教我1个人，英语学起来很轻松的。是的，5幺 Talk 上呢都是真人外国老师1对1授课，现在下载呢还可以免费领取1对1精品外教课程，还有专属英语测评报告哦。走出这片树林，我们就一起上5幺 Talk 学英语 ，Go Go Go！ 口语好，学习棒，5幺 Talk 童趣大冒险，稍后继续。口语好，学习棒，5幺 Talk 童趣大冒险正在播出。本节目由首席学习官5幺 Talk 在线青少儿英语冠名播出，孩子口语好，学习棒，下载5幺 Talk APP。本栏目由值得中国航天事业信赖的怡品奶粉特约播出。哇！这个是基诺族男孩子表示勇敢的一个方式。我们这边考验的不光是爬刀子，还得会玩火。我觉得我们的考验应该就是他们手上的这个火把了。哇！这个是用舌头舔那个火把。舌头舔火。下一个是。这个大哥更猛哎！干什么？这是开火。哇，接下来是要干嘛呀？已经感觉到温度了。天哪！结束了吗？想好了要挑哪个吗？你说刚才这四个这个技能让我们选一个，我选择放弃。因为电视机前的小朋友们啊，我们千万不要玩火，特别是在就是没有家长监督的情况下去玩一些尖锐的物品或者是这样的火源，对不对？特别容易受伤，然后也不安全，好不好？所以我们决定离开。姐姐，来，我们的考验不是这个。真是虚惊一场，原来长老对冒险组的考验竟是钻木取火。接下来就该我们童趣冒险组上场了。我们要有信心，要有能量。什么能够补充我们的能量呢？有机奶粉。没错。爱妮可有机奶粉。就是爱妮可 Air 有机奶粉，我们的包里都有准备。来，赶紧拿出来。每一次童趣冒险呢，都有我们的爱妮可 Air 有机奶粉陪伴啊！赶紧打开喝一口。哇哦，好不好喝？好喝。奶味很重哦。我都想喝了，喝完了吗？喝了。好的，好了，我们已经喝完了我们的爱妮可 Air 有机奶粉啦。怎么样，味道很棒吧？是吧？已经充满了能量，我们就赶紧完成任务，然后就去找白蚁，对吧？走。好了，接下来就由我们童趣冒险组上场了。来，3、2、1，开始。有戏哦。注意力集中啊！还可以吗？好，加油！哇，有烟了，看到没有？有烟出来了。姐姐，我们有烟了。啊！哇，真棒！好啦好啦。啊，好累。小朋友们。你们快看啊，这个板子上的洞啊，进行一个对比。我们刚才钻木取火的这个洞已经很深了，是吧？包括你看这个，都已经要穿了这个木头，太厉害了！我觉得虽然我们没能够把这个火升起来，但是至少刚才看了烟。好，可以。
可以的，可以，太棒了！那是不是我们就算完成任务了？算完成吧。耶！在拉绳子了。我们的汗水和泪水不是白流的，是吧？总算是通过了考验。与此同时，冒险组也从长老的口中得知了蚁巢的位置。冒险组跟潘老师会合，前往了蚁巢附近。究竟眼前的巨型蚁巢里面有没有我们要找的爆炸蚁呢？估算一下啊，这个巨型的蚁巢大概有多少只白蚁？这种群落的话，起码得有5万以上，甚至10万只白蚁都是有的。而且这只是他们的地面上的一部分，他们在地下还有一部分的。我们要从哪里开始挖起啊？我们从这边挖吧，矮一点的地方。哇，这里有，这边有，刚才看到了。哇，看到了好多！哇，好多白蚁啊！天哪，我不敢看了，我现在鸡皮疙瘩都已经起来了。对，就是刚才挖开了以后，过了一会儿它就开始。怎么这么多啊？哇，每个洞里面都有成千上万的白蚁。黄色的是他们的兵蚁，他们在这里防御呢，放哨。然后白色的是干活的。我们找的那个爆炸蚁是什么颜色的？就是这个黄色的，就是它的兵蚁。就是兵蚁会爆炸。对，他们如果有入侵者的话，兵蚁就上去攻击，然后有的就会肚子爆开裂开。哎，看这里，哦，马上抓紧，看到没？哇，看它爆了！看它的汁液就开始爆出来了，看刚才都没怎么夹到的。哇，有液体流出来了。对。它的屁股好大哦，跟它的身体比起来。它肚子里面那个黄色的，就是它们存的攻击用的武器。如果有别的蚂蚁或者白蚁或者捕食者钻入它的洞里面以后，它们就是爆出来这些液体，然后把那个洞口堵住，或者跟别的白蚁或者蚂蚁同归于尽，把那个入侵者粘住。哦，看这里这个是蒙蚁，这个应该是入侵到里面被白蚁困死在里面了。天哪，它的体积是白蚁的10倍都有了吧？对，这种蚂蚁它是吃肉的，它会捕食这些小虫子、小白蚁。那肯定是它想进去吃东西。对，它有可能是进去捕食这些白蚁，然后钻到洞里面，然后被困到里面，困死了。估计它里面还有，再看看呢。对，找一下，可能它附近有另外的也来攻击的。啊，老师，这里有一只。哦，这有。哦，对，这个是活的，这个蒙蚁。对，好大啊！51 Talk 在线青少儿英语。口语好，学习棒！51 Talk 童趣大冒险，稍后继续。口语好，学习棒！51 Talk 童趣大冒险正在播出。下载麦吉 TV， 进入萌娃秀，参与2021小小冒险家挑战，录制自我介绍视频即可报名参与童趣大冒险。还有跳舞吧少年全国报名通道已开启，快来报名吧！啊，老师，这里有一只。哦，这有。哦，对，这个是活的，这个蒙蚁。对，好大啊！好大。看它在用这个毒针在攻击镊子呢。看到没？哦，它肚子这里有个毒针，有点像蜜蜂啊。它从它毒针这里会喷出来一种泡沫，然后它会用那个泡泡把比它体型小的蚂蚁给缠住，然后它就小的蚂蚁就会窒息。毒针一伸出来，好尖呐！是的。哦，看喷泡沫了，有泡泡，哇哦！刚才喷了一点点。刚刚真的看到它吐泡泡了。老师，它刚刚是在攻击你吗？对，它是要攻击我，然后它喷了一些泡沫。因为啊，我们现在抓的这个白蚁的数量呢，并不是太多，那我们再继续抓一些，好不好？我们再抓一些，然后回去做实验。这有一只。
哦，对，抓住了。在潘老师的帮助下，我们收集了一些黄球白蚁。接下来就是通过实验看看，究竟爆炸蚁是如何爆炸的。首先派出的是弓背蚁对战黄球白蚁，这才刚把弓背蚁放进去，双方就激烈厮打起来。白蚁还是属于群战啊，你看它们到这个容器里面都是成团抱团，都没有散开。啊，这个哦，这个土浆了，啊，哇，爆了！爆了！刚才那个尼科巴弓背蚁朝它喷蚁酸呢，然后它受到了攻击，就开始剧烈的收缩腹部，然后就爆出来了浆，看黄色的浆在下面。这种白蚁它是自杀式攻击，哇，现在打得很凶猛。太可怕了，都撕咬起来了。对，但是我们也看到了，在这个容器当中啊，有很多这个爆炸蚁的尸体。对，像这个看白蚁跟它粘在一起了。是的，而且我发现它们即使就是攻击了这个爆炸蚁啊，它们也很难够逃生呢。对，它被什么东西粘住了？被爆炸蚁爆出来的浆粘住了，然后黄球白蚁也会把它咬住。看这一只蚂蚁身上就咬了一只白蚁。是的，感觉它在拖着它的尸体前行了。对，像这一只已经被咬住了，然后走都走不了了，爬不动了，被困住了。对，我们现在也能够闻到一种刺鼻的味道，对吧？酸的感觉。酸酸的。酸酸的是尼科巴弓背蚁它喷的蚁酸。它们在蚁巢的防御过程中，一般都是年老的优先出来防御，因为它们年纪也很大了，也会慢慢的老死。所以他们就是在生命最后时光，然后发挥余热，然后来防御这些入侵者，这样让年轻的能活得更久。它们是属于社会性昆虫，社会性昆虫它有群体，它里面分工都会比较明确。像蜜蜂跟白蚁啊、蚂蚁之类的，都是年老的出去攻击，因为这样它就算死掉了，对于整个群体的损失比较小。那我们其实，在自然界当中啊，能够出现这种爆炸行为的生物，其实是很罕见的。这一次我们能够了解到这个爆炸蚁的存在，还是很幸运啊。你看这个爆炸蚁，它自我牺牲的方式，去让自己的同伴获得新的生命，然后保护自己的家园，对吧？所以这个也是它对于自然的一种选择。对。这次呢，我们的童趣冒险也算是成功了，是不是？是。两位小朋友呢，也就是对我们的帮助也很大，你们也学到了很多的新的知识。所以呢，我们51 Talk 在线青少儿英语要送出你们大礼包啦！每人都有一份51 Talk 在线青少儿英语提供的1对1精品课大礼包。是的，那电视机前的各位小朋友们，你们想不想和外国老师1对1的练习口语呢？现在下载51 Talk APP 就能够免费试听小冒险园的同款课程啊！亲切的外教老师，有趣的课程在51 Talk APP 等着你们哦。所以呢，本期童趣大冒险的任务就成功了，耶！原地爆炸这种防御行为确实有点反应过度了，但是在面对强大的敌人又要保卫家园的时候，他们别无选择，就像蜜蜂用毒针把入侵者蛰跑一样，也是为了拯救自己，拯救同伴。大哥，我们现在能再看一下它巢边上是什么情况吗？哇，出来了好多！它整个这个巢穴外面整个布满了金灿灿的这些我们的这个叶蜂，全都出来了。大哥轻轻用手碰一下它，整个就会飞出来。哇，我听到了好大的这种叫声，而且其实如果不是穿防风服的话，我们现在每个人受到的这个攻击真的不堪设想。你看，落满了身上，因为我现在确实看不到我自己，我也不知道我身上有没有，但是大哥身上已经密密麻麻，包括我们的这个 GoPro， 我们的摄像机前面也都已经爬满了。哇，他们整个受到了惊吓，全都开始乱飞了，乱撞。是啊，主动攻击人了嘛，真的。哇，受到惊吓。我听到了噼里啪啦的声音，应该就是他们就是疯狂往身上撞，并且开始你们可以仔细观察大哥身上的那些叶蜂，他们每一只都是攻击的一个状态，他们的那个尾部全部都是蜷缩起来的，